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成功的人狼性，失败的人藏性。我的命运，我自己做主。我会用我的行动和未来的结果向中代中佐表明，您的判断是正确的。你是说，他们支持我们杀汉奸卖国贼？是啊，不然他们不会救我。自从进入支那以来，我们遇到了很顽强的对手，所以说在支那的战场，鸦片更是大东亚圣战的特殊资源。日本人在上海成立了烟土协会，暗中扶持大批商人贩卖烟土，切断货源，让敌人的以毒养战计划无法执行下去。以毒养战，只要苏北接过烟土的强生意思，日本人为了阴谋就会传遍全国。我们要尽快的在上海把日军的以毒养战的计划全部的曝光出来。走，卖报啊，卖报卖报，日本以毒养战计划大曝光大曝光。现在市面上多家报纸公然诋毁皇军，危害大日本帝国利益的文章。只有顺从了皇军才能平安无事。畜生，给我滚！锄奸行动，践行到底。那下一个目标？江苏省党部主任汤一庚。汤先生，那我们就说定了。我将全力协助皇军支援大东亚圣战。你是不是又要执行暗杀任务了？刚刚有好几次机会，为什么不能？指令已经发出了，什么时候？鬼子呢，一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想这些毒品肯定会从不同的渠道再运往上海。吴鲁同志送来情报，敌人改变了押运计划，他们从南京出发以后会在这个地方交接换马。干成司令员的要继续跟踪毒品，并且不惜一切的手段予以销毁。最近这几个月一直有人在暗地里给我们捣乱，不仅破坏了我们以毒养战的计划，而且还暗杀了很多我们本来有的秘密。